是一心只想着给那丫头送药？他与孩儿只是可利用的棋子。陛下欲重用你，是因为你年轻，政事上历练几年，将来留给太子。可如今百姓只知建鼎侯，而不知太子，你让陛下如何不担心身后之事？孩儿从未有过此等心思。今日百姓声浪如此之大，你让陛下如何放过你？事到如今，有些事也该告诉你了。你可知这些年陛下一直打压你，打压裴氏是为何？请母亲指点。因为齐王一案，当年陛下命你父亲追堵燕氏姐妹，去让他们逃脱。母亲说的可是20年前魏国那对刺客。事后你父亲虽然极力自证清白，但是陛下对裴氏从未真正的放心过。言儿，唯有找到燕氏姐妹，才能彻底打消陛下对裴氏的猜忌。孩儿遵命。侯爷，夫人责罚你了。咱们侯爷今日这么风光，夫人为何要责罚？你们速去查2个人，当年魏国的刺客燕氏姐妹，务必将他们找到。是。燕儿，这里有些盘缠，请姐姐收好。万万不可！赵武的事，我已经让你涉险，怎可再收你盘缠？姐姐此去周岛路途遥远，担心银两傍身，妹妹才放心。姐姐保重。燕儿，跟我一起走吧。我要是走了，就无人能庇护楼中这些可怜的姐妹了。走吧。保重。今日百姓声浪如此之大，你让陛下如何放过你？许郡一行人上京，沿途驿馆留宿以及更换马匹的记录，你可找人打扫干净。前日已派人前去。前日为何不在救出滕瑞后，马上将这个破绽给堵上？我再三跟你说过，这批人马不到生死存亡关头，绝不能动用。动用也就罢了，毕竟滕瑞一案关乎你是否能入朝为相，所以你托太子给我送信，我便答应了你的请求。可你行事为何如此温吞？若让陛下看破，他会不会想，你裴家藏了这么一大批人马在庆康，意欲何为啊？是孩儿疏漏，请母亲责罚。是疏漏，还是一心只想着给那丫头送药？母亲，并非如此。他与孩儿只是可利用的棋子。此话当真？孩儿绝不敢欺骗母亲。你心里清楚，我留不留得他。